吴秀英嘿，来唱一条日本歌《浪花节的人生》啊。伊吼，伫咱长辈会是超过偌济30几年，30几年，伊是古早的啥长辈会开始吼，康乐的负责人，所以咱最近啥康乐拢无好，因为伊拢无出来，所以后来咱加油哈！咱看伊安尼唱，咱就知影讲吼，年岁不是问题，所以喜欢唱卡拉 OK 的人。 丁美妮哈，我有拜到王柏松，可能就是7月，咱来办一个，咱不是要办比赛，咱是办卡拉 OK 同乐哈，所以恁同学开始准备哈，多谢。